那我们现在看到这个世盟的 N1R， 又一组 N1R， 因为有异音来找我们协助处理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世盟他们的防尘套非常的薄，它就是砍在上面那个薄薄的钩上面而已，然后用粘3秒胶的，有看到这粘3秒胶，所以这拔下来防尘套都整个变形了，因为它是粘胶的，因为它安装上去是外防尘套是会掉下来的，所以它都要点3秒胶。那其他部分就差不多，我们等一下就把它组装起来。